我叫陈凯，离婚整整4年，这次出差绕路，鬼使神差停在前岳父母家楼下，拎了伴手礼上去，门一开，前岳母脸色煞白，菜篮直接砸在地上，我抬眼一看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客厅、玄关、电视柜满满当当全是我的照片，装裱的一丝不苟，比全家福还醒目。前岳父冲出来挡在前面，眼神躲躲闪闪，话都说不囫囵。阿凯，你怎么突然来了？我刚要开口，卧室里传来一声熟悉又虚弱的咳嗽，那声音我记了10年。4年前他明明说不爱了，要嫁有钱人，从此两不相干。可眼前这满墙照片，慌乱的二老，还有卧室里那声咳嗽，全都在告诉我，这4年他从头到尾都在骗我。我站在玄关，手里的礼品带沉甸甸的，像块烙铁，烫得我指节发白。空气里没有寻常人家的饭菜香，反而飘着一股淡淡的熟悉的消毒水味，混着中药的苦涩，钻进鼻腔里，刺得人鼻子发酸。前岳母张素梅慌忙弯腰去捡散落的青菜，手指抖得连菜叶子都捏不住，眼眶瞬间就红了。你怎么不提前说一声？我们一点准备都没有，出差路过，想着4年没来看过二老，顺路过来坐坐，耽误你们了。我尽量让语气平静，可目光还是不受控制的扫过墙上的照片，有我们结婚时的合照，我穿着不合身的西装，他挽着我的胳膊，笑眼弯弯，有我刚工作时加班拍的工位照，桌上还摆着他送的保温杯，甚至有我当年在楼下便利店买烟时随手被他拍下的侧影，都被精心装裱在原木相框里，挂在最显眼的沙发正上方。这些照片4年前离婚的时候，他明明说全都扔了，不耽误，不耽误。前岳父李建国连忙上前，伸手想拉我，又像是怕碰到什么禁忌似的，半路缩了回去，尴尬的搓着手，快进来坐，我给你倒茶。我迈步走进客厅，每一步都像踩在棉花上，虚浮的厉害。目光扫过茶几，上面还摆着我当年常用的玻璃杯，杯沿有个小小的缺口，是我当年不小心磕的，4年了居然还没换。沙发上的抱枕还是我当年挑的灰色格子，边角都磨得发毛了，一切都和4年前一模一样，除了少了那个总是笑盈盈迎上来的人。爸妈，家里挂这么多我的照片，不太合适吧？我坐下来，指尖抠了抠茶几，声音冷了几分。我记得宛如当年说，这些东西全都清干净了，免得看着碍眼。这话一出，2位老人的脸色瞬间惨白。张素梅端着茶杯的手一抖，热水洒出来，烫得她猛地缩手，却连疼都不敢喊。李建国脸色僵硬，坐在我对面，眼神飘忽不定，一会儿看天花板，一会儿看地板，就是不敢和我对视。那都是过去的事了，毕竟夫妻一场，留几张照片也没什么，没什么。我笑了一声，笑意却没达眼底。离婚4年，我没再婚，没打扰，你们也没联系过我。现在一进门，满屋子都是我的照片，换谁都会觉得奇怪吧。我顿了顿，目光直直看向紧闭的卧室门，那扇门后面刚刚又传来一声压抑的咳嗽，轻得像羽毛，却重重砸在我心上。宛如呢？我直截了当的问，她不是在国外嫁了有钱人，过得很好吗？怎么会在卧室里咳嗽？张素梅瞬间就哭了出来，用手背抹着眼睛，肩膀一抽一抽的。阿凯，你别问了，求你别问了。我为什么不能问？我猛地站起身，声音不自觉提高。当年是他提的离婚，是他说不爱我了，是他说要去国外开始新生活，是他把我赶出来，让我净身出户。现在我只是顺路来看一眼，你们这副样子，这满屋子的照片，还有卧室里的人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李建国被我逼得无路可退，脸色灰败如土，嘴唇哆嗦着，半天说不出一句完整的话。不是你想的那样，宛如他没去国外，也没嫁有钱人，他怎么了？我步步紧逼，走到卧室门前，手已经搭在了冰凉的门把手上。他到底怎么了？不要！阿凯，别开门！张素梅尖叫一声，冲过来想拉住我，却晚了一步。我手腕用力，猛地推开了卧室门。下一秒，我整个人僵在原地，血液仿佛瞬间凝固。房间里拉着窗帘，光线昏暗，空气中消毒水和中药的味道更浓了。宽大的床上躺着一个瘦得脱了形的女人，脸色苍白的近乎透明，嘴唇没有一丝血色，手上还插着输液管，针头贴在苍白的手背上，触目惊心。她听到动静，艰难地转过头，看到我的那一刻，原本暗淡的眼睛猛地睁大，眼泪毫无预兆地砸在枕头上，晕开一小片湿痕。是李婉如，真的是她。4年不见，她瘦得只剩下一把骨头，曾经乌黑亮丽的长发剪得短短的，毫无光泽，曾经灵动爱笑的模样只剩下病弱和憔悴。她张了张嘴想说话，却先传来一阵剧烈的咳嗽，咳得浑身发抖，脸色更加惨白，仿佛下一秒就会喘不上气。宛如，我下意识冲过去想扶她，手伸到一半又僵在了半空。4年前，她冷漠地把离婚证推到我面前，眼神冰冷。陈凯，我们到此为止吧，我不爱你了，我要嫁的人比你有本事，比你有钱，你给不了我想要的生活，净身出户，别纠缠，以后各走各的路。那些话字字诛心，我记了整整4年，
熬了整整4年，我以为她嫁入豪门，锦衣玉食，过得风生水起，把我忘得一干二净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她竟然一直躺在这间卧室里，病弱不堪。而她的父母守着满屋子我的照片，陪她演了一场长达4年的骗局。李婉如好不容易止住咳嗽，看着我，眼泪流得更凶，声音虚弱的像一阵风就能吹走。阿凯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看着他这副模样，心里又疼又怒，百感交集，攥紧的拳头指节发白，胸口堵得喘不过气。4年的思念、怨恨、不解、委屈，在这一刻全部涌上心头，几乎要将我淹没。我盯着他，一字一句，声音沙哑的厉害：李婉如，你告诉我，这4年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为什么要骗我？床边的输液管还在缓缓滴落药液，窗外的阳光透过窗帘缝隙照进来，落在他苍白的脸上，也落在我冰冷的心上。这场长达4年的谎言，终于在我意外登门的这一刻被彻底撕开。而我知道，接下来的真相远比这满墙照片，比他此刻的病弱更加让我难以接受。我站在床边，看着眼前瘦得脱形，连呼吸都带着吃力的李婉如，胸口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狠狠攥住，闷得发疼。4年来压在心底的怨恨、不甘，在他这副模样面前，竟一时找不到出口，只剩下密密麻麻的错愕与茫然。张素梅快步走进来，轻轻扶着李婉如的后背，帮她顺气，眼泪一直掉。婉如，慢点，别急着说话。李婉如摇了摇头，目光死死粘在我身上，仿佛怕一眨眼我就会消失。她抬手想去碰我，手臂抬到半空就无力垂落，指尖微微颤抖。阿凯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，对不起3个字就能抹平4年。我声音发涩，视线扫过床头压着的病历本，封面已经磨得发白，边角卷翘，一看就被翻了无数次。你当年说的那么决绝，不爱了，嫁富豪，去国外，把我赶得干干净净，现在躺在这里跟我说对不起。李建国站在门口，背微微佝偻，整个人像是老了10几岁，终于忍不住叹了口气，声音沉重的像坠了铅。阿凯，事到如今，我们也瞒不下去了，这4年委屈你，也苦了婉如。我转过身盯着他，眼神冷硬。瞒我什么？从离婚那天起，你们全家就一起骗我，是吗？是我们的主意，也是婉如拼死求我们的。张素梅哽咽着，把事情一点点说出口。4年前，婉如总说胸闷，喘不上气，一开始以为是小毛病，去医院一查，是罕见的肺部慢性病。医生说得很清楚，治不好，只能长期养着，不能劳累，不能情绪激动，更不能成家立业，拖累别人。我心头猛地一震，脚步不自觉后退半步。肺部慢性病这几个字像针一样扎进脑子里。我想起结婚那2年，他偶尔会半夜咳嗽，总说是感冒；想起他渐渐不爱出门，总说在家待着舒服；想起他那段时间莫名消瘦，却只说是减肥。原来那时候身体就已经出了问题。医生说他这一辈子都离不开药，离不开人照顾，重一点的活都不能干，连怀孕生子都可能要半条命。张素梅抹了把眼泪，声音抖得不成样子。婉如那时候哭了整整3天，一句话都不说，最后跟我们说不能拖累你，拖累我。我笑了一声，笑得比哭还难看。他觉得自己是拖累，所以就编出一堆谎话把我推开，觉得我陈凯是那种会丢下老婆不管的人。他不是觉得你会丢下，是怕你为了他把前途全耗光。李建国重重叹了口气，那时候你刚升上项目组长，天天加班，前途正好。他要是跟你说实话，你肯定会放弃工作，守着他治病，花光所有积蓄，一辈子都被绑在他身上。他舍不得，也不想你有够衰，被一个病秧子拖死。我怔怔站在原地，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4年来，我无数次恨他绝情，恨他现实，恨他说散就散，连一点余地都不留。我拼命工作，拼命往上爬，一半是为了生活，一半是为了赌一口气，赌他有一天会后悔，赌我要活得比他那个富豪老公更好。可我从来没想过，这一切根本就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骗局。他逼自己对你狠，逼你离婚，逼你净身出户，就是想让你恨他，让你彻底死心，重新开始。张素梅看着满墙的照片，哭得更凶。这些照片她一张都舍不得扔，晚上睡不着就拿出来看，一看就是一整夜。我们不敢换家里的东西，不敢改摆设，就怕你哪天突然回来认不出这个家。我转头看向墙上那些被精心装裱的照片，每一张都承载着过去的时光。结婚时他笑弯的眼睛，加班时他偷偷拍我的侧影，一起逛超市时随手拍下的背影。原来我以为早已被丢弃的过去，被他小心翼翼藏了4年，藏在这间充满药味的房间里，藏在2个老人慌乱的眼神里。他没去国外，也没有什么富豪未婚夫，那个人只是他发小，临时过来帮忙演戏，车是租的，礼物是凑的，连说的那些伤人话都是背了无数遍的台词。李建国别过头，眼眶通红。这4年，他大部分时间都躺在床上，稍微好一点就坐在窗边，往你以前上下班的方向看，一看就是一下午。我们想联系你，他都以死相逼，说不能耽误你。李婉如躺在床上，眼泪无声滑落，浸湿了枕巾。
阿凯，我不想你守着一个病人过一辈子，你值得更好的，值得没有拖累的人生，值得更好的。我走到床边，蹲下身，看着他苍白憔悴的脸，心脏一阵阵抽痛。你凭什么替我做决定？凭什么觉得我会丢下你？凭什么认为我宁愿活在怨恨里，也不愿意陪你一起扛？他张了张嘴，还想说什么，又是一阵剧烈的咳嗽，咳得浑身蜷缩，脸色瞬间青紫。张素梅慌忙拿过吸氧管给他戴上，我伸手想去扶他，指尖碰到他的胳膊，瘦的只剩下骨头，硌得我手心发疼。那一刻，所有的怨恨都像是被戳破的气球，瞬间泄了大半，只剩下心疼和无力。我守在床边，看着他慢慢平复呼吸，整整半小时，一句话都没说，脑海里翻来覆去，全是4年前他冷漠推来离婚证的模样，和现在病弱无助的样子重叠在一起，刺得我眼睛发酸。我以为我被抛弃，被背叛，被嫌弃贫穷无能，到头来却是被人以为你好的名义狠狠推开了4年。就在这时，口袋里的手机突然震动起来，打破了房间里压抑的沉默。我拿出手机，屏幕上跳动着公司总部的座机号码，是直属总监的来电。我皱了皱眉，走到阳台接起，尽量压低声音，不想打扰屋里的人。陈凯，你现在在哪？总监的声音带着几分急切，又有几分掩饰不住的欣喜。在外面处理点私事。怎么了？还怎么了？好事。总监笑出声，你负责的那个跨区重点项目，甲方提前验收，评价极高，总部董事会刚开完会，直接破格提拔你为区域经理，薪资翻倍，管辖3个城市的业务，任命书下午就发。我愣在原地，一时间没反应过来，从普通项目职员到组长再到主管，我熬了4年，拼了4年，就是想靠自己站稳脚跟，不再被人看不起。而现在，在我撞破惊天谎言，心绪乱成一团的时刻，事业上的大礼猝不及防砸了下来。陈凯，听到没有？总部对你寄予厚望，回来就上任。知道了，谢谢总监。我压下心头复杂的情绪，淡淡回应，挂了电话。我站在阳台上，看着楼下车水马龙，阳光刺眼，却照不进心底那片混乱的角落。4年隐忍，4年拼搏，我终于活成了别人眼中靠谱有出息的男人。可我最想分享这份喜悦的人，却躺在病床上，瘦得不成样子，还在为当年为我好的决定愧疚的不停掉泪。我转身走回房间，李婉如和2位老人都紧张的看着我，眼神里带着不安和忐忑。李婉如攥着被子，指尖发白，声音轻的几乎听不见。是工作上的事吗？是不是我耽误你了？我看着他，看着这满屋子属于我的痕迹，看着4年来被谎言包裹的真相，胸口起伏，最终只问出一句话：你们瞒了我这么久，有没有想过，我知道真相的这一天该怎么面对？话音落下，房间里一片死寂，只有输液管滴答滴答的声音，清晰的刺耳。李婉如的眼泪流得更凶，嘴唇颤抖，却再也说不出一句辩解的话。而我清楚的知道，这场由善意编织的骗局，虽然揭开了真相，却远远没有结束。接下来要面对的，不只是过去的遗憾与伤痛，还有眼前这个病弱的女人，2位愧疚不已的老人，以及我自己那颗在怨恨与心疼之间摇摆不定的心。接完总部那通电话，我站在原地沉默了许久。升职加薪本该是天大的喜事，可此刻心里五味杂陈。一半是4年打拼终于被看见的踏实，另一半却是被这突如其来的真相砸得喘不过气的沉重。李婉如躺在床上，呼吸依旧微弱，眼神却一直粘在我身上，像怕我下一秒就转身离开。张素梅在一旁轻轻抹着眼泪，李建国则低着头，一根接一根抽烟。整个屋子安静的只剩下时钟滴答和输液管缓慢滴落的声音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压下翻涌的情绪，先走到床边，看了一眼输液的速度，又伸手轻轻碰了碰他的手背，冰凉的吓人。晚上有没有护工？药够不够？我声音比刚才柔和了不少，却依旧带着距离感。李婉如猛地抬头，眼睛里闪过一丝不敢置信，轻轻摇了摇头，不用花钱，我妈照顾就够了。你现在这个状况，阿姨一个人扛不住。我拿出手机，直接打开通讯录，我认识靠谱的护工，24小时看护，费用我来出。不行，绝对不行。李婉如急得想坐起来，一用力又开始剧烈咳嗽。阿凯，我们已经骗了你4年，不能再花你的钱，你快走，就当从来没来过，就当我们一家都对不起你。我看着他激动又自责的样子，心里那点残存的怨气又软了半截。当年他拼了命把我推开，不就是怕拖累我吗？如今我真的出现在他面前，他反而更怕耽误我现在的生活。钱的事不用你管，我语气不容拒绝。我现在是区域经理，薪资是4年前的5倍，这点钱不算什么。这话一出，旁边的李建国和张素梅都愣住了，显然没料到我这4年混得这么好。4年前离婚时，我只是个刚入职场没几年的小职员，薪水不高，没房没车，在亲戚眼里就是个没出息的穷小子。那时候李婉如的远房亲戚、姨妈舅舅每次见面都明里暗里挤兑我，说我配不上婉如，
说他跟着我只会吃苦。最过分的是宛如的小姨妈，当年在家族群里公开说，宛如早点离婚是对的，跟着陈凯这种没家底、没背景的男人，一辈子都翻不了身，不如找个有钱的，下半辈子不愁吃穿。还有那些所谓的表兄弟、堂姐妹，当面笑嘻嘻，转头就跟别人说宛如是嫌贫爱富，甩了我这个窝囊废。那些话我不是没听过，只是懒得计较，把所有委屈都咽进肚子里，一门心思扑在工作上。我不是要证明给谁看，只是不想再被人看不起，不想再让自己连守护一个人的底气都没有。正想着，门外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敲门声，还伴随着大嗓门的叫喊：姐夫，开门啊，我带水果来看宛如了。声音熟悉的刺耳，是宛如那个嘴最碎、最势利的远房表妹，当年骂我最凶的人之一。张素梅脸色瞬间变了，慌忙起身想去挡门，怎么这个时候来了？已经晚了。敲门声越来越响，对方显然已经走到门口。我往沙发上一坐，姿态放松，却自带一股沉稳气场。既然来了，那就正好把当年的账一笔一笔算清楚。门一打开，表妹林小琪拎着2袋水果，打扮的花枝招展，一进门就咋咋呼呼。姐怎么样了？我这几天忙。话音戛然而止，她看到坐在客厅里的我，眼睛瞪得老大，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，手里的水果袋差点掉在地上。陈凯，他语气里满是惊讶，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轻蔑。你怎么在这里？你不是跟宛如离婚4年了吗？我们家可不欢迎外人，还是当年那副德行，说话夹枪带棒，自以为高人一等。我抬眼扫了他一下，目光平静，却带着一股压迫感。我来看前岳父岳母，跟你有关系，你还好意思说来看人？林小琪立刻来了精神，双手叉腰，一副要教训我的样子。当年宛如跟你离婚，就是嫌你没本事，穷酸。现在我们家宛如身体不好，你别想来蹭好处，装深情，我告诉你没用。蹭好处？我轻笑一声，语气淡漠却极具穿透力。我现在是公司区域经理，年薪7位数，管3个城市的业务，刚被总部破格提拔，需要蹭你们家什么好处？林小琪脸上的嚣张瞬间凝固，明显不信。你少吹牛了，4年前你就是个小职员，现在能混个主管就不错了，还区域经理，骗谁呢？他一边说，一边上下打量我，目光落在我身上的定制西装，手腕上低调却有质感的机械表，还有我随手放在茶几上的工作手机，屏幕亮着，正好弹出总部人事发来的任命书预览。清晰的职位、薪资、管辖范围，一目了然。林小琪的视线扫过手机屏幕，脸色一点点变白，刚才的嚣张跋扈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他张了张嘴，想说什么，却一个字都吐不出来。刚才还挺直的腰板不自觉地弯了下去。当年你在家族群里怎么说我的，还记得吗？我身体微微前倾，语气平静，却字字清晰，说我配不上宛如，说我穷酸窝囊，说他跟我离婚是最正确的选择。我那时候不是那个意思。林小琪脸色通红，尴尬的想找地缝钻进去，都是误会不重要。我收回目光，不再看他。重要的是，4年前你看不起的人，现在你高攀不起。宛如的事是我们之间的旧账，轮不到外人插嘴。李建国在一旁轻咳一声，打圆场道：小琪，你别乱说话，阿凯现在确实很有出息。林小琪哪里还敢多嘴，连忙放下水果，支支吾吾说了几句，那我先走了，不打扰你们。几乎是逃也似的跑出了门，连关门都轻手轻脚，完全没了刚才的气焰。客厅里恢复安静，张素梅看着我，眼神里多了几分欣慰和愧疚。阿凯，这4年真是辛苦你了。我没接话，起身走到卧室门口，看着躺在床上的李宛如。她刚才一直听着外面的对话，眼眶通红，眼泪无声的往下掉，不知道是心疼我这4年的打拼，还是后悔当年把我逼得那么狠。我走到床边，沉默片刻，开口道：我今晚留下来照顾你一晚。李宛如猛地抬头，眼睛里充满了惊讶和不安。不行，你明天还要上班，你刚升职，好多事就要处理，不能因为我耽误工作我能安排好。我语气平淡，4年都过来了，不差这一晚。他看着我，嘴唇颤抖，想说什么，最终只是轻轻嗯了一声，眼泪掉得更凶。那一晚我守在床边，几乎没怎么睡。他夜里咳嗽频繁，有时候喘不上气，我就帮他扶起身，拍背递水，动作熟练，仿佛这4年的分离从未存在过。看着他熟睡后依旧紧锁的眉头，我心里百感交集。恨吗？当然恨，恨他擅自替我做决定，恨他用最残忍的方式推开我，让我在怨恨里熬了整整4年。可心疼吗？更心疼他一个人扛着病痛，还要装出绝情的样子。心疼他这4年躺在这间屋子里，守着满墙照片，日夜煎熬。天快亮的时候，李宛如迷迷糊糊醒过来，看到我趴在床边，手轻轻伸过来想碰我的头发，却又在半空中停住，小心翼翼，生怕惊扰了我。我其实没睡，感受到他的动作，心脏猛地一缩。他轻声呢喃，声音微弱却清晰：陈凯，对不起，
我好想你。我刚想转身，门外突然传来一阵汽车喇叭声，声音不大，却格外清晰。紧接着有人按响了门铃，张素梅起身去开门，外面传来一个陌生男人的声音：阿姨，我来看宛如，她今天怎么样？听到这个声音，我瞬间皱起眉头。这个声音4年前在离婚现场我听过一次，正是李婉如当年编造出来，用来刺激我，让我彻底死心的那个所谓的富豪未婚夫。我缓缓站起身，走到客厅，目光冰冷的看向门口。好戏才刚刚开始。张素梅开门的瞬间，脸色比昨晚表妹来时还要僵硬，下意识往我这边瞟了一眼，眼神里全是慌乱。门口站着一个穿浅色系衬衫，头发梳得整齐的男人，手里拎着高档保健品，笑容客气，却透着一股刻意装出来的体面。小周，你怎么来了？前岳母声音发虚，想拦又不敢拦，刚好路过，上来看看宛如，也看看叔叔阿姨。男人笑着往里走，脚步刚迈进来，目光和我对上，脸上的笑容瞬间僵在脸上。我坐在沙发上没动，上身挺直，单手搭在膝盖上，眼神平静的看着他，没有丝毫避让，就是这张脸。4年前离婚那天，李婉如故意把他叫到现场，假装亲密的挽着他的胳膊，说这是他的新未婚夫，家境好，能力强，比我强100倍。那时候我像个笑话，被两人一唱一和逼到死角，最后攥着离婚证狼狈离开。周明宇显然也认出了我，脚步顿在原地，脸上一阵青一阵白，手里的礼品袋都有些拿不稳。他大概做梦也没想到，消失4年的我会突然出现在这里，还是一副气场完全压过他的模样。你是陈凯？他试探着开口，语气里少了几分底气。好久不见。我语气平淡，听不出喜怒。4年前离婚现场我们见过。这话一出，周明宇更加尴尬，挠了挠头，干笑2声。误会，都是误会，那时候我就是帮忙客串一下，真不是故意的。客串？我微微挑眉，客串未婚夫，客串有钱人，连车都是租来的，演得挺像回事。他脸色瞬间涨红，支支吾吾说不出话。我那也是帮宛如一个忙，他求我好几次，我实在推不掉。他说不这样做，你不肯放手，会一直耗着，所以你就配合他，一起骗我。我往前微微倾身，语气依旧平静，却带着一股让人喘不过气的压迫感，让我以为自己被甩，被嫌弃，被一个有钱人比下去，整整4年活在自我怀疑里。这就是你们说的帮忙？周明宇被我问的后退半步，额头都冒了汗。我真不知道会这样，我以为你们离婚后你很快就会忘了。我只是他发小，真没别的意思。发小？我冷笑一声，目光扫过他身上起球的衬衫袖口，手腕上廉价的电子表，还有刚才停在楼下那台看着崭新，实则租赁公司常见的代步车。发小就可以装富豪，装成功人士来践踏别人的尊严。我没等他辩解，随手拿起茶几上的手机，点开总部刚发的任命文件，项目验收证明，还有近半年的薪资流水，直接把屏幕转向他。4年前你演的富豪，把我压得抬不起头。我声音不高，却字字清晰。现在我告诉你，我是区域经理，管3个城市业务，年薪是你2-3倍，项目合同随便一份，都比你这辈子见过的钱还多。周明宇盯着屏幕上清晰的职位、盖章、薪资数字，眼睛越睁越大，刚才那点装出来的从容彻底消失，只剩下紧张和窘迫。他这才认真打量我，合身的西装，沉稳的气质，说话时不容置疑的气场，和4年前那个落魄、沉默、被人随意践踏的小职员完全是2个人。我真不是故意的。他反复重复这句话，声音越来越小。我就是普通上班族，车是租的，礼物是凑的，那天就是帮宛如演场戏。我没想到你会记这么久，我不是记恨你演戏。我收回手机，靠回沙发，眼神冷了几分。我是恨你们所有人都觉得我陈凯扛不住事，觉得我会因为他生病就退缩，觉得用谎言把我推开就是对我好。这时卧室里传来一阵急促的咳嗽声，李婉如大概是听到了外面的对话，情绪激动，又开始喘不上气。我立刻起身往卧室走，周明宇想跟上来，被李建国伸手拦住。你先回去吧，今天不方便。前岳父语气沉了下来，当年的事你也有份，现在别再添乱。周明宇脸色难看，站在原地走也不是留也不是，最后只能放下东西，灰头土脸的说了句那我改天再来，狼狈的退出门外，连门都没好意思关严实。我走进卧室，张素梅正忙着给李婉如递水顺气，她脸色惨白，眼泪不停的掉，看到我进来更是哭得浑身发抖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她抓住我的手，她的手又瘦又凉，力气却大得惊人，我那时候真的没办法。我不找他演戏，你肯定不会走，你一定会留下来，所以你就用最狠的方式把我推开。我蹲在床边看着他，心里又疼又气。你知道这4年我怎么过的吗？每天加班到半夜，不敢停下来，一停下来就想起你说的那些话，觉得自己没用没本事，连老婆都留不住。李婉如哭得说不出话，只是一个劲摇头，眼泪砸在我的手背上，冰凉冰凉。我错了，阿凯，我真的错了，
我抽回手，不是嫌弃，是怕自己再碰下去，所有的坚持和底线都会彻底崩塌。这4年的怨恨，不是几句道歉，一场真相就能轻易抹平的。我站起身，走到窗边，深吸一口气。窗外阳光正好，车水马龙，一派热闹景象。可这间屋子却始终被药味、压抑和愧疚笼罩。护工我已经联系好了，下午就到，24小时照顾你，费用我来出，不用跟我争。我背对着他，声音尽量平稳。医院那边我也联系了，明天转去我合作的3甲医院，专家号我已经约好，做一次全面检查，重新制定治疗方案。不用，真的不用。李婉如急着想坐起来，一用力又是一阵剧烈咳嗽，这次比之前任何一次都要严重。她整个人蜷缩在床上，胸口剧烈起伏，脸色瞬间发紫，呼吸几乎断掉。我脸色一变，再也顾不上生气，立刻冲过去扶她坐起，轻轻拍打她的后背。张素梅吓得手足无措，眼泪直流。李建国也冲了进来，脸色慌张。婉如你别吓我们。他咳得停不下来，手指紧紧抓住我的胳膊，指甲几乎嵌进我的肉里，眼神里满是痛苦和恐惧，像是随时都会晕过去。我心里一紧，没有丝毫犹豫，弯腰将他横抱起来。他很轻，轻得让人心慌，抱在怀里几乎没什么重量，只剩下骨头硌着我的手臂。别慌，我现在送他去医院。我声音沉稳，带着一种让人安定的力量，和4年前那个遇事无措的年轻人截然不同。李建国连忙去拿证件和医保卡，张素梅慌乱的收拾东西。我抱着李婉如快步往门外走，她靠在我的胸口，微弱的喘着气，咳嗽渐渐缓和，却依旧紧紧抓着我的衣服不放，像是抓住最后一根救命稻草。阿凯，她声音轻得像羽毛，我好想你。这4年，我每天都在想你。我脚步一顿，低头看向她，她脸色苍白，眼睛却亮晶晶的看着我，里面装满了思念、愧疚，还有不敢奢求的爱意。我没有回答，只是收紧手臂，加快脚步往电梯口走。电梯下行，镜面映出我紧绷的侧脸，还有他虚弱的靠在我怀里的模样。4年的骗局，4年的怨恨，4年的思念，在这一刻全都抵不过他此刻的脆弱与依赖。电梯门打开，我抱着他快步走出单元楼，阳光洒在身上，却暖不透心底的复杂。路过刚才周明宇停过的车位，那台租来的车早已不见，只剩下我停在一旁的车，安静而稳重。我把李婉如轻轻放在副驾驶，系好安全带，她依旧死死抓着我的手腕，不肯松开。别离开我。她眼眶通红，声音颤抖，求求你别再离开我了。我蹲在车旁，看着她无助的模样，心脏像是被一只手紧紧攥住，疼得喘不过气。我抬手轻轻擦去她脸上的眼泪，动作不自觉的温柔。我不走，3个字说出口，我自己都愣了一下。4年的倔强、怨恨、自我保护，在她生病脆弱的这一刻彻底溃不成军。可我还没来得及多想，李婉如眼神一闭，脑袋一歪，直接晕了过去，手也无力的垂落。我脸色骤变，心脏猛地提到嗓子眼，再也顾不上任何情绪，猛地关上车门，快步绕到驾驶座。婉如，撑住！车子引擎启动，轮胎摩擦地面，朝着最近的医院疾驰而去。风从车窗灌进来，吹乱我的头发，也吹得我心神不宁。我以为真相揭开，一切就会有答案，可直到此刻我才明白，这场长达4年的骗局，真正的考验才刚刚开始。车子一路狂飙，冲进医院急诊区。我抱着李婉如，几乎是跑着冲进抢救室，护士和医生立刻围上来接手，心电监护、吸氧、静脉推药，一连串动作快得让人目不暇接。我站在抢救室外，后背早已被冷汗浸透，双手还残留着他身上单薄的重量和冰凉的体温，心脏狂跳得快要炸开。前岳父岳母跟在后面，脸色惨白。张素梅扶着墙，浑身发抖，一句话都说不完整，只反复念叨着不会有事，千万不要有事。我强压下慌乱，拿出手机开始联系人。公司合作的3甲医院副院长、呼吸科主任，熟悉的专家号，一个个电话打出去，语气冷静，条理清晰，完全是区域经理该有的决断力，没有半分平时的慌乱。没过多久，抢救室门打开，医生摘下口罩朝我走来，我立刻迎上前，声音紧绷：怎么样？暂时稳定下来了，急性气道痉挛加上长期营养不良，体质太差才会突然晕厥，没有立刻生命危险，但绝对不能再受刺激，不能劳累，后续必须系统规范治疗，长期专人看护。医生顿了顿，看向我：你是家属，安排一下住院，我帮你们转普通监护病房，后续做全套检查，我们科室主任会亲自过来会诊，麻烦您了，费用我来结算，病房要最好的，护工我已经安排到位。我点头，语气不容置疑。医生看我的眼神也多了几分尊重，显然看得出我不是普通家属。等李婉如被推出来转入监护病房，她还没醒，脸色依旧苍白，嘴唇泛着淡淡的青，手上连着监护仪，每一次心跳波动都轻轻跳动。我坐在床边盯着他看了很久，4年前他笑着给我煮面，在我加班时默默陪我，抱着我撒娇的样子，
和此刻病弱无力的模样不断重叠，心口密密麻麻的疼。我不是不恨，恨他自作主张，恨他瞒天过海，恨他让我白白痛苦4年。可当他躺在病床上连呼吸都困难时，所有怨气都被硬生生压下去，只剩下最本能的担心和心疼。张素梅坐在一旁抹眼泪，小声跟我说，阿凯，真的太谢谢你了，要不是你今天在，宛如他，我们老两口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不是为了你们，也不是为了原谅。我声音很淡，却很清楚，我只是不想看着一条人命出事。当年夫妻一场，我做不到袖手旁观，但这不代表我就忘了他骗我4年的事。钱岳父叹了口气，满脸愧疚，我们懂，我们都懂，是我们家对不起你，怎么怪都应该。我没再接话，拿出手机远程处理工作，总部消息，项目进度，下属汇报一条条弹出来，我快速回复，安排，批示，语气干脆利落。钱岳父岳母在旁边看着，眼神里满是惊讶，他们大概也没想到，当年那个被亲戚看不起的穷小子，如今已经能独当一面，沉稳的让人安心。就在这时，病房门被猛地推开，一个打扮花哨、嗓门尖锐的女人冲了进来，一进门就咋呼，姐怎么样了？我听说进医院了，吓死我了。是李婉如的小姨妈，当年最看不起我，说话最难听的那个，当年在家族群公开嘲讽我没本事，配不上李婉如，说她女儿嫁得好，不像婉如瞎了眼选我这种穷鬼。小姨妈一眼看到我，脸上的关心瞬间僵住，眼神里闪过不屑和嫌弃，立刻拔高声音，陈凯，你怎么在这里？婉如都跟你离婚4年了，你还粘着不放，我告诉你，我们家可不认你这种前夫。少来蹭热度装好人。我抬眼瞥他一眼，没起身，依旧坐在床边，手指在手机屏幕上快速敲击，语气冷淡，我在不在跟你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小姨妈立刻叉腰上前，一副要赶人的架势，这是我们李家的事，你一个外人少插手。当年要不是你没本事，婉如也不会跟你离婚，现在她生病了，你别想趁机占便宜。张素梅连忙站起来拦他，小妹你别乱说话，阿凯是来帮婉如的，要不是他，婉如今天就危险了。帮？他能帮什么？小姨妈嗤笑一声，上下打量我，满脸轻蔑。一个打工的能有几个钱？别到时候医药费拿不出来，还得我们贴补。我可告诉你们，我1分钱都不会出。我终于放下手机，缓缓站起身，身高和气场瞬间压过对方。小姨妈不自觉后退半步，却还是强撑着嚣张。我现在是区域经理，年薪7位数，宛如所有治疗、住院、护工、专家费用我全包，10年都不成问题。我语气平静，却字字有力，不需要你们出1分钱，也轮不到你在这里指手画脚。小姨妈一愣，显然没料到我敢说这种话，立刻冷笑，吹什么牛？4年前你就是个穷小子，现在能有什么出息？别是骗我们吧？我懒得跟他废话，直接打开手机，银行余额、总部任命书、项目合同首页，一张张翻给他看，清晰的数字、公章、职位一字一句摆在眼前。小姨妈的脸色从不屑到僵硬，从僵硬到发白，刚才的嚣张气焰瞬间熄灭，腰杆也塌了下去。当年你在家族群怎么说我的？要不要我翻出来给你听听？我往前一步，压迫感十足。你说我配不上宛如，说我一辈子没出息，说他离开我是万幸。现在我告诉你，我不是没出息，是当年你眼瞎。我那不是不知道你现在混这么好吗？小姨妈语气瞬间软下来，脸上堆起尴尬又讨好的笑，都是一家人，有话好好说。阿开你现在真有出息，宛如要是知道。不必，我直接打断他，语气冷的没有一丝温度。当年你怎么踩我记得清清楚楚，现在不用你阿莎丽装好人，宛如这里有我照顾，不劳你费心，你可以走了。小姨妈脸上一阵红一阵白，想说什么又不敢，最后只能讪讪的笑了2声，说了几句那我改天再来，灰溜溜的转身逃走，连门都没敢用力关。病房里恢复安静，张素梅叹了口气，阿凯，委屈你了，一直被我们家亲戚这么说。不委屈。我坐回床边，看着病床上的李婉如，我努力往上爬，不是为了给谁看，是为了有一天我有底气护住想护的人，不用再被人随意践踏，随意看不起。话音刚落，病床上的人手指轻轻动了一下，我立刻凑近，只见李婉如缓缓睁开眼睛，眼神还有些迷茫，视线聚焦在我身上后瞬间湿润，眼泪无声滑落。阿凯，他声音微弱沙哑，却异常清晰，我都听到了。我心头一紧，没想到他醒得这么快，更没想到他把刚才的对话全听了进去。你别多想，好好休息。我尽量让语气柔和，医生说你体质太差，后续要长期治疗，我已经安排好专家和护工，你安心治病就好。李婉如却摇了摇头，伸手轻轻抓住我的手指，她的手很凉，却握得很紧，不肯松开。我对不起你。她眼泪不停掉，声音颤抖，我不该骗你，不该把你推开，不该自作主张，我以为那样是对你好，结果让你痛苦了4年，也让我自己痛苦了4年。我沉默着，没有抽回手，也没有回应。有些话不是一句对不起就能抹平的。我知道你恨我，
我不奢求你原谅。他看着我，眼神认真又脆弱。我只希望你不要走，不要立刻消失，让我多看你几眼，好不好？监护仪发出平稳的滴答声。阳光透过窗户照在他苍白的脸上，我看着他眼底毫不掩饰的思念与愧疚，心口一阵酸涩。4年的恨，4年的念，4年的委屈与不甘，在这一刻交织缠绕，让我无法干脆转身，也无法轻易原谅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轻轻拍了拍他的手背，先治病，别的事以后再说。李婉如眼睛一亮，像是得到了某种承诺，用力点头，眼泪却流得更凶，却不再是绝望，而是带着一丝微弱的希望。他慢慢闭上眼，呼吸渐渐平稳，却依旧紧紧抓着我的手指，仿佛一松开，我就会再次消失在他的生命里。我坐在床边，保持着同一个姿势，一动不动，任由他握着手机不停震动。是工作消息，总部催促，会议提醒，我全都视而不见。此刻病房里很静，只有仪器规律的声响。我看着他熟睡的脸庞，心里清楚，治疗只是开始，身体的病可以慢慢养，可我们之间那4年的谎言、隔阂、伤痛，却比慢性病更难痊愈。而我还不知道自己到底有没有勇气重新走进他的人生。夜色慢慢笼罩病房，灯光柔和洒下，我依旧守在床边，一动不动。李婉如在睡梦中轻轻呢喃，含糊不清，却反复念着2个字：阿凯，阿凯。我低头看着他，指尖微微收紧，有些债是道义，有些情是本能，可有些伤也真的跨不过去。我以为真相大白，一切就会走向明朗，可直到此刻我才明白，真正难的不是揭开骗局，而是面对残局，面对那个早已被改变、被伤害，再也回不到过去的我们。李婉如睡了整整1下午，醒来时精神好了不少，呼吸也平稳了许多。我已经联系好护工，是个手脚麻利、有多年护理经验的阿姨，正好在她醒来前赶到，帮着护士换药、擦身，动作熟练又细心。我坐在病房角落的沙发上，一边开视频会议，一边时不时瞥向病床，屏幕里下属汇报着3个城市的项目进度，语气恭敬又谨慎。我偶尔打断，几句话点明关键问题，安排好后续工作，语速干脆，决策果断。和4年前那个唯唯诺诺，连说话都不敢大声的小职员早已判若两人。前岳父岳母坐在一旁，安安静静的看着，眼神里满是欣慰和愧疚。他们大概也没想到，当年被亲戚们轮番嘲讽、看不起的我，如今能有这样的气场和成就。会议结束，我刚放下手机，李婉如就轻声喊我：阿凯。我走过去，护工识趣的退到门外，他靠在床头，脸色好了些，嘴唇也有了一丝淡淡的血色，手里攥着一个小小的布包，眼神有些局促。怎么了？我在床边坐下，语气平淡，不远不近，保持着该有的分寸。这个还给你。他把布包递给我，声音微弱：4年前离婚，我骗了你，也拿走了这个，一直没敢还给你。我打开布包，里面是一枚廉价的银戒指，是我刚工作那年用第1个月工资买的，没有钻石，没有精致的款式，甚至边缘还有点粗糙。当年我跪在他面前，笨手笨脚的给他戴上，说等我以后有本事了，一定给他换个大钻戒。4年前离婚，他把戒指摘下来扔在我面前，冷漠的说：这种廉价的东西我不稀罕，你自己留着吧。我以为他早就扔了，没想到他竟然小心翼翼藏了4年。我一直戴着，后来手瘦了，戴不住了，就放在布包里，每天都拿出来看看。他眼眶泛红，声音颤抖：我知道这枚戒指不值钱，但对我来说是你给我的最珍贵的东西，我对不起你，不该骗你，不该践踏你的心意。我握着那枚冰凉的戒指，心里一阵酸涩。当年的承诺我一直记着，如今我有能力给他换最好的钻戒，可我们之间却隔着4年的谎言和伤痛，再也回不到过去。先好好治病，别的事以后再说。我把戒指收好，没有多说，起身想走，却被他抓住手腕。阿凯，我知道我不配，可我还是想问你。他看着我，眼神里满是忐忑和期待，你有没有一点点还没有放下我？我沉默着，没有回答。放下吗？4年的怨恨，4年的思念早已交织在一起，我自己也说不清，恨他的自作主张，可也心疼他的隐忍和痛苦，想彻底放下，可看到他的眼神又狠不下心。就在这时，病房门被推开，几个熟悉又陌生的身影走了进来，都是李婉如的亲戚，当年跟着小姨妈一起嘲讽我、看不起我的人。他们手里拎着水果礼品，脸上堆着讨好的笑，看到我立刻热情的迎上来：阿凯啊，好久不见，没想到你现在这么有出息。是啊是啊，区域经理真是年轻有为，我们早就知道你不是普通人，婉如能有你帮忙真是她的福气，当年是我们不对，不该乱说话，你可别往心里去。一个个笑脸相迎，一声声热情夸赞，和4年前的冷漠嘲讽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他们大概是听说了我的身份和成就，又听说我全包了李婉如的所有费用，才特意赶来讨好。我淡淡瞥了他们一眼，没有起身，语气冷淡：来看婉如就进去吧，不用跟我客套。众人脸上的笑容僵了一下，却依旧不敢怠慢。
连忙点头哈腰的走到病床边，围着李婉如嘘寒问暖，语气夸张又虚伪。李婉如看着他们，眼神里满是疲惫和厌恶，却又不好发作。我看在眼里，直接开口，他需要休息，你们要是来看他，聊几句就走，别打扰他。语气里的不容置疑让众人立刻收敛了声音，连忙点头，好，我们马上走，不打扰婉如休息。临走前，他们还不忘凑到我身边，不停的讨好。阿凯，以后有什么事你尽管开口，我们一定尽力帮忙。是啊，都是一家人，不用客气。我懒得搭理，只是挥了挥手，他们立刻识趣的离开了病房。病房里再次恢复安静。李婉如看着我，眼神里满是复杂。对不起，让你看笑话了，跟你没关系。我语气平淡，是人太现实，嫌贫爱富罢了。当年我没本事，他们看不起我，现在我有出息了，他们就凑上来讨好，很正常。张素梅叹了口气，都是我们家的亲戚，不争气。当年让你受了不少委屈，过去的事就别提了。我站起身，我还有工作要处理，护工在这里看着你，有什么事让护工给我打电话。阿凯，李婉如连忙喊住我，从枕头下拿出一个红色的小本子，递到我面前，是当年的离婚证，这个还给你。他看着我，眼神里满是愧疚和期盼。我不逼你立刻原谅我，也不逼你跟我复婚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这4年我心里从来没有放下过你，你想怎么样我都接受，哪怕只是做朋友陪着我治病，我也心甘情愿。我看着那本离婚证，封面已经有些磨损，就像我们之间的感情被4年的谎言磨得伤痕累累。4年前我攥着这本离婚证狼狈离开，以为这辈子都不会再看到他。4年后他再次出现在我面前，却让我陷入了两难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再次震动起来，是总部总监的来电。我皱了皱眉，接起电话，陈凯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。总监的声音带着掩饰不住的欣喜，总部董事会决定提拔你为大区总监，管辖5个城市的业务，薪资再翻1倍，下周就去总部述职。大区总监比区域经理又高了一级，是我4年来拼命打拼最想达到的高度。我愣在原地，一时间没反应过来，事业上的巅峰猝不及防的到来，可情感上的困境却让我进退两难。挂了电话，我看着病床上满眼期盼的李婉如，看着那本离婚证，看着满屋子的药味和过往的痕迹，胸口一阵翻涌。4年隐忍，我终于活成了自己想要的样子，事业有成，再也不用被人看不起。可面对那个骗了我4年却又真心爱着我的女人，我到底该怎么选择？我拿起离婚证，指尖摩挲着封面，沉默了许久，终究还是没有说话，转身走出了病房。门外的阳光刺眼，我站在走廊里，看着来往的人群，心里一片混乱。我知道所有人都在等着我的答案，等着看我是不是会原谅他，是不是会和他复婚。可只有我自己知道，有些伤痛一旦留下，就再也无法彻底抹去。而我接下来的选择，不仅关乎我和他的未来，更关乎我这4年拼尽全力换来的一切，到底值不值得？走出病房，我在走廊尽头的窗边站了很久，手机屏幕还停留在总监发来的述职通知，大区总监的职位，5座城市的管辖范围，翻倍的薪资，这些都是我4年前拼尽全力想要触碰的高度。如今真的握在手里，心里却没有预想中的狂喜，只有一片平静，夹杂着几分说不清道不明的怅然。风从窗户缝里钻进来，吹得我清醒了几分。我拿出那枚廉价的银戒指，指尖摩挲着粗糙的边缘，4年前跪在他面前求婚的模样，离婚时他冷漠扔回戒指的模样，刚才他递来离婚证时忐忑的模样，一幕幕在脑海里闪过。爱恨交织，终究还是抵不过心底那点残存的柔软。我没有立刻离开医院，而是去了医生办公室，详细询问了李婉如的后续治疗方案。医生说，只要坚持规范治疗，好好静养，她的病情就能逐渐稳定，虽然不能彻底根治，但至少能像正常人一样生活，不用再常年卧床。我点点头，又叮嘱医生，无论花多少钱，都要用最好的药，最好的护理，不用有任何顾虑。回到病房时，护工正在帮李婉如擦手，前岳父岳母坐在一旁，看到我进来，立刻站起身，眼神里满是忐忑，生怕我说出决绝的话。李婉如也转过头，眼神紧紧粘在我身上，手里还攥着那个装戒指的布包，嘴唇微微颤抖，却没敢先开口。我走到床边，没有提离婚证，也没有说原谅，只是把那枚银戒指重新递给他，先戴着，等你手好点，我再给你换个合适的。他愣住了，眼睛瞬间湿润，难以置信的看着我，伸手接过戒指，指尖抖得厉害，半天都没能戴到自己的手指上。张素梅在一旁抹着眼泪，李建国也红了眼眶，连连说，谢谢阿凯，谢谢你，我不是原谅你们了，也不是立刻就要和你复婚。我语气平静，却字字清晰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当年你擅自替我做决定，伤我很深，这4年的痛苦我也不会轻易忘记，但我也知道你不是故意要骗我，你只是用错了方式，太怕拖累我。李婉如用力点头，眼泪无声滑落，滴在戒指上。
泛起细碎的光。我知道，我以后再也不会了，再也不会自作主张，再也不会骗你了。不管你做什么决定，我都接受，哪怕你一辈子都不原谅我，我也不怪你。我给彼此2年时间，我看着他，眼神坚定。这2年，你好好治病，好好休养，把身体调理好，我会帮你安排好一切，会来看你。但我们之间先以朋友相处。2年后，如果你能真正放下过去的愧疚，我也能彻底解开心里的结，我们再谈以后。如果不能，那我们就好聚好散，各自开始新的生活，互不打扰。这话一出，李婉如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，像是抓住了救命稻草，用力点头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好好治病，一定好好调理身体，我等你，不管多久，我都等你。看着他眼里重新燃起的光芒，我心里的那块石头终于稍稍落了地。我没有选择立刻复婚，不是不够爱，也不是还在怨恨，而是我清楚的知道，被谎言伤害过的感情需要时间去修复，需要慢慢重建信任，不能急于一时，否则只会重蹈覆辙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一边忙着处理工作交接，准备去总部述职，一边抽出时间去医院看望李婉如。她恢复得很快，脸色渐渐有了血色，也能慢慢下床走动。有时候我去的时候，她会坐在窗边，手里拿着那枚银戒指，安安静静地看着窗外，眼神温柔。再也没有了之前的脆弱和愧疚，那些曾经嘲讽过我的亲戚，再也没有赶来凑近乎的，偶尔在医院碰到，也只是远远的打个招呼，恭敬又拘谨。再也没有了当年的嚣张气焰。小姨妈后来又来过一次，手里拎着贵重的礼品，满脸讨好的向我道歉，我只是淡淡应付了几句，没有过多纠缠，毕竟有些人和事不值得我浪费时间和精力。去总部述职的前一天，我最后一次去医院看李婉如，她已经能自己坐在沙发上，手里拿着我给她买的书，看到我进来，立刻放下书，笑着迎上来，笑容明媚，和4年前那个爱笑的姑娘渐渐重合。明天就要去述职了，紧张吗？她轻声问，语气里满是关心。不紧张，我笑了笑，这是我离婚4年以来第一次真心实意的笑。4年前我能从底层爬起来，4年后我也能站稳脚跟，不管结果怎么样，我都问心无愧。她点点头，从抽屉里拿出一个小小的笔记本，递给我，这个给你，里面是我这4年写的日记，记录了我生病的日子，记录了我对你的思念和愧疚，也记录了我对你的期待，等你有空了再慢慢看。我接过笔记本，封面是我当年最喜欢的颜色，翻开第1页，字迹娟秀，里面的每一句话都写满了他的隐忍和痛苦，写满了他对我的爱意和愧疚。看着看着，我的眼睛也有些湿润，我该走了。我合上笔记本放进包里，等我述职回来再来看你。好，他点点头，没有挽留，只是眼神温柔的看着我。我等你回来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我都等你。我转身走出病房，没有回头，因为我知道我们都在往好的方向走，未来可期。述职很顺利，总部董事会对我的工作成果十分满意，当场敲定了我的大区总监任命，还额外给了我一笔丰厚的奖金。站在总部写字楼的落地窗前，看着脚下的车水马龙，阳光洒在身上，温暖而耀眼。我终于明白，离婚4年的隐忍和拼搏，不是为了向谁证明，也不是为了报复谁，而是为了让自己变得更强大，为了有能力守护自己想守护的人，为了能拥有选择自己人生的底气。我没有立刻回去，而是在总部所在的城市待了几天，处理完相关的工作交接，才动身返回。回到这座熟悉的城市，我做的第一件事不是去公司，而是去了前岳父母家。满墙的照片还挂在那里，只是多了几张我近期的照片，是李婉如偷偷放上去的，有我述职时的照片，有我工作时的照片，还有我去医院看他时他偷偷拍下的侧影。前岳父母看到我回来，满脸欣慰，张素梅连忙去厨房做饭，李建国拉着我絮絮叨叨地说着李婉如的近况，语气里满是欢喜。李婉如也在，她穿着我给她买的连衣裙，站在客厅里，手里拿着那枚银戒指，笑着看着我，阳光洒在她身上，温柔而耀眼。回来了，她轻声说，回来了。我点点头，走到她身边，伸出手，轻轻握住她的手，她的手很暖，不再像之前那样冰凉。墙上的照片记录着我们的过去，也见证着我们的成长和救赎。4年的谎言，4年的怨恨，4年的思念，终究没有白费。我们没有立刻复婚，没有急着弥补过去的遗憾，而是选择慢慢来，用时间修复伤痛，用真心重建信任。我知道未来的路还很长，我们之间或许还会有矛盾和分歧，或许还会想起过去的伤痛，但我不再害怕，因为我知道我们都会珍惜彼此，都会好好守护这份失而复得的感情。我站在客厅里，看着满墙的照片，看着身边温柔的他，看着忙碌的前岳父母，心里一片安稳。离婚4年，我从底层爬起，实现了事业的逆袭，也解开了心底的结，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幸福。原来最好的逆袭，不是打脸复仇的快感，不是功成名就的虚荣，而是历经磨难之后，依然能守住自己的善良和底线，依然能拥有爱人的勇气，依然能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。夕阳西下，阳光透过窗户，
洒在我们身上，温暖而美好。我握紧李婉如的手，心里清楚，属于我们的全新生活，从此刻正式开始。